檬是一种富含维生素 C 的水果，维生素 C 被广泛认为可以增强免疫系统，帮助身体抵抗感冒病毒。此外，柠檬还含有柠檬酸，可以帮助改善消化系统功能，排除体内毒素。柠檬是一种在感冒初期提供立竿见影帮助的水果，它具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其他健康益处，能够迅速提升免疫系统，缓解感冒症状，并促进身体康复。首先，柠檬富含维生素 C， 这是一种强大的抗氧化剂，被广泛认为可以增强免疫系统。维生素 C 有助于提高白血球的活性，进而增强身体抵抗病毒和细菌的能力。当感染病毒时，身体通常会消耗大量的维生素 C， 因此补充足够的维生素 C 可以帮助迅速恢复免疫系统功能，对抗感冒病毒。其次，柠檬含有丰富的柠檬酸，这对于改善消化系统功能非常有益。柠檬酸可以帮助促进消化液的分泌，增强消化系统的运作效率，从而有助于排除体内毒素和有害物质。在感冒初期，身体可能需要更多的支持来应对病毒入侵，而柠檬酸可以帮助消除可能在体内积聚的毒素，帮助身体更有效地对抗感染。此外，柠檬还含有其他营养物质，如钾、植物化学物质和类黄酮等，这些物质也对身体健康有益。钾可以帮助调节身体的水平衡，保持神经和肌肉功能正常。植物化学物质和类黄酮则具有抗氧化和抗发炎作用，有助于减轻感冒引起的炎症和不适。综合以上所述，柠檬在感冒初期提供立竿见影的帮助，主要是因为其富含的维生素 C 和柠檬酸，这些成分可以增强免疫系统，改善消化系统功能，排除体内毒素，从而帮助身体更有效地对抗感冒病毒。建议在感冒初期多饮用柠檬水、柠檬茶或添加柠檬到食物中，以获得食疗感冒的这些益处。当感冒发烧时，保持充足的水分摄入和饮食上的注意是至关重要的。多喝水，发烧时身体容易失去水分，因此要确保充足的水分摄入。饮用清水、淡盐水或是温和的茶水都是不错的选择，有助于保持身体水分平衡。清淡易消化的食物，选择清淡易消化的食物，如稀饭、粥、蒸蛋、蔬菜汤等，这些食物不会加重胃肠负担，有助于提供能量并维持身体机能运作。利尿通便，喝水不仅有助于补充水分，还能刺激肾脏排出多余的毒素。此外，摄入富含纤维的食物，如水果、蔬菜和全谷类食物，也有助于促进肠道健康，帮助排毒通便。放松精神，多休息。发烧时身体处于一种状态下，休息是至关重要的。保持心情愉快，放松精神，有助于减轻身体的压力，促进愈合和康复。晒太阳，适量的阳光可以帮助身体合成维生素 D， 提高免疫力，同时也有助于改善情绪，增加身体活力。身心健康是整体健康的重要组成部分，特别在面对健康挑战时，如感冒发烧更为关键。良好的心理状态对加快康复过程至关重要。信心和积极的态度可以促进身体释放愉悦激素，加速康复。在追求健康的道路上，除了寻找解决问题的方法外，调整饮食和心态也是很重要的。当我们生病时，可以反思自己在饮食和生活方面的不足，并努力改善。当身体发烧感冒时，我们需要给予自己足够的时间和信心来康复。自然规律是我们身体自带的免疫系统，这意味着康复可能需要一段时间，而不是急于求成，过度依赖药物。通常情况下，大多数感冒在1周左右会有所好转。古人常说，药补不如食补，食补不如神补，强调饮食对于养生的重要性。食物中的营养成分可以更有效地滋补身体，提高抗病毒能力，防止病毒入侵体内。除了饮食，古人更注重培养心灵和精神层面的修养，通过冥想、静坐、养神等方法，保持内心的宁静和平衡，可以获得更深层次的养生效果。提升免疫力是预防感冒的关键，而如何提升免疫力则是重要的手段。我们可以积极参加体育运动、步行，走进大自然，欣赏美丽的风景，放松心情。古人讲究动姿健身，生活在于情里。在安神方面，学习乐器、打坐、书画琴棋等，用心在食疗、神疗上下功夫，这2个关键点能保健身体，保
保障免疫力。抛开百病缠身的困扰，我们都不能忽视了上天赋予给人类更多的疗愈身心的天然力量，以及各种症状预防的潜在性。大家可以查看本频道中的播放列表栏目 Playlists， 或者点开以下文字区的链接了解更多。将古人养生之道融入在现实生活中，最佳的心态应对外界的压力和挑战，从而减少焦虑和困扰。乐观的心态有助于良好的气血运行，健康的精神状态是拥有健康身体的基石。祝愿大家活出健康自然美，